安娜，在。老弟，你介意无？其实我今日去电商，就是想要家买一份礼物啦。老弟，你敢知？我本来哦，一直唔知讲要买啥物礼物来送你较好。我今日经过金马店的时阵，我看有一个破链哦，伊足水的。我本来想讲，我今日要来买，但忽然我又想到讲，迄条破链无一定是上水的，伊配你袂得过。所以，咱店上的金马店，我所有店拢去遐看过啊。最后，才见到这条。玛丽亚，你看麦，伊看你的身躯，是毋是真正真水呢？哦，你是安怎，要对我遐尼好？咱是翁仔某啊，我无对你好，是要对谁好呢？而且搁再讲。我对你好，嘛是应该啊。玛丽亚，你是安怎？你是毋是人无爽快？玛丽亚，你是毋是有心啊？你是真有心啊？第二天，廖家所有人都明显感觉到根旺与月里之间的不对劲儿了。因为吃早餐的时候，根旺不止脸色很难看。当月里一如往常的要帮他添粥时，他更是表现出一副不愿意理睬月里的恶劣态度。而月里也低着头不说话，完全逆来顺受的样子。家人以为小两口闹别扭，餐桌上劝了彼此几句。正当这个时候，阿桃热了一锅香味浓郁的卤肉出来。好的好的，你上介意吼，用来干坏了吧？我已经给你烫好了，真香呢。老弟啊，你是安怎呀？阿爸，是的啦，我闻到迄卤肉味吼，就想要吐的呢。革命枪啦！只是我一时反应袂过来。玛丽啊，我要做老爸安尼，我要做老爸安尼。哦，玛丽啊，哪有囡仔安尼？你要做妈妈，你有欢喜无？你的腹肚内有咱的囡仔安尼。才好讲，我拍倒来的囡仔，毋是你的，是安怎？你捌替我捂吗？要死你呢！因为我真正真爱你，不管安怎讲，我就是真爱你啊！玛丽，我有想过。
着弟弟阿平同志上，无论如何，我都爱成全你的决定。阿哥，当作咱食饭的时阵，阿爸甲阿母因两个只听到你有新的消息，阿伊是遐尔欢喜，我实在是毋知要安怎才好。所以我希望讲，你给我一段时间，让我想看嘛，要安怎成全你啊？噶，安尼好。管理员，我绝对不是讲存心要来为难你。哦，听到根旺这么说，月里心中除了感动万分，也更加感激根旺的宽宏成全。只是这么难以启齿的事，根旺究竟会怎么解决呢？